粉丝福利又来了，你看到这些价钱吗 ？OK， 只要你拿我的视频给老板看，就18%折扣 ，OK。然后如果你买超过300块，就加多2%折扣，可以吗？啊，老板，可以啊。黑珍珠莆田的，1公斤48，黑金猫莆田大杭州的，然后1公斤58，现在坤逸Raja Kunyit第1代的猫山王。from 格兰丹、吉兰丹的黑金、黑刺都有。来，现在是榴莲的价钱，你们自己评估，扣了18%，到底有没有便宜？还有凡购买300块以上，加多2%折扣。这里先强调，如果正在做 offer 的榴莲就没有折扣。来，现在这个位置哦，就在大马的校油站，它就在正对面罢了。OK， 重点啊，我跟你讲啊，不要走错地方啊，因为这边很多个小摊口啊。OK。